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我是天宇。那我现在就要教大家，就是说来使用怎么样，就是通过这个吸氧来练气练功。那我当初会用这台活氧机，就是要练气用，要观察它对我们人体能量变化，这中间是不是有密切直接的关系。那我是差不多一年多前开始用，在用差不多在一个月之内，我感觉那个身心的变化，身心能量变化蛮大，所以我就开始推广给内修的朋友，还有内修班的同学在使用。那现在我就直接跟大家分享，我是怎么样通过这个吸氧来练气练功。它主要就是吸这个气的话，吸这个氧气的话，一般人习惯是浅呼吸。当然，浅呼吸它也是有这个作用，只是它作用会比较没那么快。可是你如果透过深呼吸的话，吸这个氧深呼吸的话，让它气入丹田的时候，它发挥的作用就会强大。那一般我用这个来练功的话，大概有做几个。用几种方式来练，第一个就是丹田运动，第二个就是丹田的呼吸，再来就是六字大明咒加保龄气，还有就是起立蹲下的呼吸到丹田的那种呼吸运动。这个我们在内修班有讲过，待会就一次跟大家讲一遍，快速的讲一遍。那丹田运动的话，我先把这个机器打开。这个机器打开以后，我们就挂上去。挂上去之后呢，你把这个调整好，调整。如果是用坐姿的话，你就用坐；有些人是用站着的，那也可以站着。我待会站着的和坐姿和站姿的那个练的方式，我都会跟你们分享。那坐着的话，丹田运动的话，怎么样来进行？可以用盘腿，单盘或双盘都可以，或散盘也可以。盘好以后就是一样，就是如果用这台机器来练功，它一个诀窍就是你一定都要用深呼吸气入丹田，浅呼吸就是一般平常人在吸的。那我们练功人就是要深呼吸气入丹田。第一个丹田运动就是。你要吸气之前，要先把我们全身的余气，包括肚子的、肺的气，跟它吐尽，这样吐尽，然后深深吸一口气进来，气入丹田，对不对？闭气，然后开始肚子开始运动，做往内缩、往外胀的运动，这样。刚刚就是吸一口气以后闭气。闭气之后呢，就开始做丹田的运动。丹田在这边，肚脐下的大概2到3寸的地方，以那为一个中心做运动，往内缩，往外张，往内缩，往外张，这样大概进行3到40次。我做一次。就像这样，自己默念3到40次，然后做完以后，把气吐掉。接着又再吸一口气，气入丹田，闭气，然后开始做，默念40下。这种动作呢，连续3个回合，或4个回合，5个回合都可以。基本上，因为我天天都在做，我每天就大概做个3个回合，这就是丹田运动。第二个就是丹田呼吸，丹田呼吸的话，它就是用快速的深呼吸之后闭气。然后在心中默念，去数那个数。整个过程我先讲一次，丹田呼吸就是一样，你做好了，姿势做好了，就开始深呼吸，先把气吐进，然后就开始深呼吸，快速的深呼吸。每一次的深呼吸都要这样，都要让气入到丹田，有没有？气入丹田的时候，肚子是这样，
往外胀，吐气的时候肚子是往内收的，所以它有一个动作就是吸气的时候肚子胀，吐气的时候。吐气的时候肚子往内收，这样做几下呢？你可以心中默念数个100下或120下都可以，连续的很快的深呼吸气入那边。好，假设我这样已经做完100下或120下，这个时候呢把气吐进，再做一次深呼吸，一样气入丹田闭气，这个时候就在心中默念50次、100次、50次、80次、100次、150次都可以，撑越久越好，它的效果越好。那你默念的时候，你有宗教信仰的人，你就可以默念阿弥陀佛一、阿弥陀佛二、阿弥陀佛三，或是如果你是这个基督教的，你可以说哈利路亚、哈利路亚一、哈利路亚二。或是你也可以用谢谢你一，谢谢你一，或我爱你一，我爱你二，我爱你三，随便你怎么样用哪一种方式，你要用感恩的方式去数，或是用宗教的一些圣人的圣号去数都可以，你就连续在闭气的时候就连续默数30、40、50、80，就是越久越好。当然你刚开始可能没办法太多次，可是你做久以后你就可以数可能有到100次也不一定。我有时候可以撑，我有计算过，有时候我可以撑到2分钟或3分钟，越久越好，越久那个能量激发出来的能量它就会更强。好，这就是丹田呼吸，先快速的深呼吸进入丹田100下或120下都可以，看你个人。再来，把所有的气吐进，之后接着深呼吸，气入丹田，然后这时候开始闭气，默数，谢谢你，谢谢你，谢谢你，在心里面默数，默数的次数越长越好，数到你好像你那个气你已经受不了，要开始吐了，你又才跟他。嘴巴吐出来，接着又再重复同样的动作，一样3个回合或5个回合，看你个人的时间。这就是丹田呼吸。那六字大明咒的话叫保平气，保平气就是一样，就是吸气，我们的这个肚子就像一个瓶子一样，丹田这个部位就像一个瓶子一样，气吸进来以后就闭气，闭气以后你就开始念六字大明咒。我做一次，先把气吐进，吸气。气入丹田，闭住，可以5到8秒、10秒、13秒，看个人，你可以慢慢去调整，去加强，加长拉长那个时间。啊，受不了的时候，闭到受不了的时候，就开始吐气，念出，哦。念完了没气，对不对？再吸一口气，闭气，8、10、13秒都可以。接着，嘛，同样的动作就 Om Mani Padme Hum 这样循环。Om Mani Padme Hum 念完一个循环就是1个回合，一样你做3个回合或5个回合都可以。当然，你专做六字大明咒的加保平气去修炼的人，你也可以持续这样的做15分钟到30分钟，这是单独在做的时候。那再来就是起立蹲下深呼吸。从丹田运动、丹田呼吸到六字大明咒加保平气，然后你还可以加一个起立蹲下的深呼吸。我通常我就会拿一个夹子夹住，这个是用站姿做的，可以夹到衣服这边。你要先把气吐进，然后身体往上延展的时候就深呼吸，气入丹田，稍微闭气。3到5秒，然后蹲下吐气，然后继续吸气，
憋气，这样可以来回个20下。还有一种气，那个站姿的深呼吸，就是先吐气，吸气，一样闭气3、5、8秒都可以。然后这个时候不要蹲下，直接用这个双手交叉的双手去接触地面的地板，这顺便可以做下拉筋。吐气，吐气，吸气，闭气，吐气。这个动作也可以持续15到20次。所以有丹田运动、丹田呼吸、六字大明咒加保龄剂，还有起立蹲下的深呼吸，一样是用气入丹田的方式，就这几个，这几个做完大概20-30分钟，那你整个人其实精神就来了，因为你又是用很深的那种呼吸在做。那我通常在静坐前，我就会安排这样一个，这四种呼吸了，顺便训练丹田。那这样你能量变化就会很大，而且你如果每天都有这种方，用这种方式去操练你的身体的话，你会感觉特别有练功的，你会感觉就是你的能量它成长的速度是很快的。那以上我分享就是如何通过吸氧来练气练功，你就用这几个动作去练就可以。当然每个人有每个人的功法，他的你也可以用你自己的深呼吸的功法，因为有些人可能有学瑜伽，他有他们瑜伽的这个深呼吸的这种方式也可以，但是我只是分享我自己的，也一些没有练气练功的人参考，他就可以用这种方式来训练深呼吸。那当然你平常如果不做深呼吸的话，你可能在休息的时候你可能是浅呼吸，那你就只是挂着浅呼吸而已，那这种的话一般来讲的话早晚各吸个1个钟头就可以了，然后等你身体的能量起来以后，就大概一天吸1个小时或30分钟就可以了。以上我的分享就到这边，谢谢大家。